魂师的生活充满了血腥和危险，可是又有无尽的精彩等着你去发现。你准备好跟我迎接这新的世界了吗？我叫唐三，来自圣魂村。我叫小舞，跳舞的舞。我是我们七宝琉璃宗这一代最出色的天才。我喜欢的是跟你们一起并肩作战的感觉。应该让整个斗罗大陆看到我们史兰克的风采。痛苦特别喜欢坚强的人，因为当我们拥抱痛苦的时候，才能真正的认清自己。你是不是喜欢唐三？我喜欢他呀，他是我哥，我当然喜欢他。最后的冠军只会是史兰克学院。强者应该天生保护弱小。当年武魂殿追杀过我妈妈的那些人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他们。从今以后，我们就做彼此的亲人，好不好？以后无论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我都会保护你。我发誓。唱的最好了。做魂师不就是为了挑战命运吗？那我一定要成为最强的魂师。自己的路，自己去走。想杀他？从我的尸体上踏回去吧。在你的未来，永远用你左手的锤子保护好右手的脚，永远。史莱克七怪，必胜！必胜！无知，就这种废物配当魂师？我们不是废物，我们会更强，更强！双星与唐昊天赋雷雨，你是唐昊的？只要能让我变强，任何方法我都愿意试。如果能够给你们更好的未来，哪怕学员成为垫脚石，也要让你们飞向蓝天。所有一切都要向我臣服。最后右手的